大家好，我是东宝行为，今天我们来讲全 OMG 的248话。喜欢这个系列的朋友请帮我点到5000个赞支持 UP 主一下吧。这话一上来呢，我们就看到了一位老朋友啊，之前战鬼杯的冠军，完成了升级大改造的李仁啊，他斗志昂扬的大喊道，我已经搞清楚了，那个家伙叫做联系者是吧，就交给我李仁来打败他吧。等一下，你是不是今天搞忘吃药了？人家黑幕可以跟申武龙碰一碰，不代表你这个当徒弟的也能上去玩呢、啊、如众人所想的一样，乃木这边也用看待睿智的表情果断地否决了李仁的逆天提议啊。那且不说李仁压根就没见过申武龙本人，现在全院会的人已经一致认定了申武龙的实力啊，早就已经超出了要和他堂堂正正决胜负的范畴了。原来啊，继上一话罗汉策反白二府之后，全院会这边也在开会讨论对抗申武龙的办法。与其说是对抗，不如说是猎物正在讨论如何从捕食者的手中逃出升天呢、啊、而毫无大脑可言的李仁为什么会出现在这种讨论计策的会议上呢？因为这次会议是全院的顶级企业在居酒屋里面秘密召开的。李仁呢和山下一样啊，属于是乃木一派的，当年啊凭借着最低的注册资金挤进了全院会32强，所以李仁是以公司老板的身份、啊、来参加此次会议的。随后大家开始认真讨论起对策来，山下来甚至表示李仁啊，他说不定还真有机会和申武龙一战呢。他的绝技剃刀之风如果是打中了要害的话也是可以致命的，申武龙就算再强那也是人肉做的。不过呢，其他人很确信李仁100%啊是打不中申武龙的，所以大家觉得要使用格斗技以外的方式，也就是玩阴招啊，来战胜申武龙。小宇宙的老板提出要不要去找野比海皇，或者是请申武龙喝带有河豚毒的烧酒，这些提案呢马上就遭到了否决啊。所谓的阴招就是要在对方毫无察觉的情况下使坏啊。如果重组织发现了申武龙是被规则以外的方法杀死，那到时候他们必然会出手报复社会啊，那样一来全世界要吃上几颗核弹那就不太好了。最后呢，东乡美美和石王通信的老板同时提出了让李乃出手，也就是佐助的老板那个夜店的妈妈桑了。他的特殊能力叫做女王风，也就是超长的雌性气场，通过语言指令就能够催眠支配雄性，用作强化方面可以提升佐助的速度，用作弱化方面可以让红小虎立即停止分泌脑内吗啡。哦，看起来是想在不经意间弱化申武龙，然后再堂堂正正的在比赛中打败他吗？可是李乃表示他们之前啊已经商讨过这个方案了，属于是完全不确定能不能成功啊。因为女王蜂的能力有很多的限制，首先语言不通的人是无法对其进行指令的。切呀，这有什么大不了的，日本漫画里还有不说热文的角色吗？然后就是女王蜂没有办法对男性以外以及没有异性欲望的人生效啊。你这个老玻璃怎么表情看起来很尴尬嘛。随后李乃提到他在见过申武龙本人之后，感觉其整个人所散发出来的气息那根本就不是人类啊，更像是个活了几千年的植物一样，已经完全不确定申武龙到底还有没有保留对女性的生理本能了。所以经过讨论，李乃的能力只能作为备用计划使用，现在一切的成败啊都要压在那位关键人物的身上了。然后呢，镜头就来到了六珍会馆，果然啊，管我和两个秘书妹妹跑来请藏二出山了。相信之前大家也看到了，申武龙和藏二的感情啊那是好的不得了啊。申武龙甚至为了藏二还对罗汉大打出手，全院会这边准备请藏二作为选手和申武龙决斗啊。藏二本来想用会馆的规则不能进行地下格斗为理由拒绝啊，但是这次事件已经关系到世界和平了，全院会这边甚至已经说服了六镇的馆长，他也答应了可以派人出战。但是藏二很清楚啊，这次的比赛可不单单是要决出胜负，全院是要彻底铲除申武龙的。藏二作为一个表世界的武道家是不会杀人的，作为一个重情义的男人，他更不会和朋友刀刃相向。可是全院会这边呢也没有别的办法了，目前只有申武龙说过他不会对藏二出手这一条漏洞啊。
关我呢也是极力的在请求叔叔帮忙，展儿则表示你们在李世界里啊经历了太多的打打杀杀，为了达到最终目的啊，已经把杀人这件事情想得太过简单了。关我被教育了之后，虽然没有办法反驳，但是他还是很不甘心，像是自己师父一样的王马，还有同甘共苦的好兄弟龙鬼，以后啊就要被带走，从世界上消失掉也说不定啊。说到这里呢，张二好像总算能够和侄子共情了，毕竟六镇会馆在前传里可是失去了很多共同奋斗的同伴啊。最终啊，叔叔他还是心软了，他提出了一个折中的办法，只要你们能够保证不杀了申武龙，我倒是可以介绍一个人交给你们打败申武龙的办法。哦，终于要出来了吧，我已经猜到了，张儿这是要请传说中的人物，也就是曾经六镇会馆的顶点，号称最强黄种人的陈吉圣也出场了吗？说罢，叔叔就带着关我他们来到了一家颇具纪念意义的餐厅。当年六镇会馆的成员在这里血战万柱青的手下，那可以说是一场完全没有规则，甚至算不上是格斗的终极死斗啊。由于当时的战斗对餐厅造成了破坏，所以六镇会馆的人啊后来经常光顾这里，算是对老板的一种赔罪了。当然关我他们对这些事情不是很感兴趣了，那当务之急呢还是先等那位能够打败申武龙的人出现吧。哦，说曹操曹操就到啊，张二打了声招呼，表示有什么想了解的啊，你们就直接问他本人吧。关我他们一回头呢，当场啊就被吓到脱了相啊。哎，这下都是很正常的啊，人家陈吉可是个身高超过两米的巨大黑猩猩啊，被吓到呢也是理所当然的了。What the fuck， 怎么搞了半天是你呀、啊、申武龙？我还以为张二是要找谁，没想到他居然直接把申武龙本人给请来了。要是这个时候关我使出神威把申武龙给吸进异空间，那故事是不是就直接完结了？然而申武龙那边还一脸完全不知情的样子啊，问张二找他来干嘛，后者更是恬不知耻的回答道，我就是想问问你啊，可不可以告诉他们要怎样才能打败你呢？疯了疯了，不管是张二啊还是申武龙，就连牙巴子这个漫画里面的所有人啊，你们全部都失心疯了是吧？本话结束。